20分。我骄傲的飞呀，我宁静的说，哎，寻到哦，哇，空间阵，空间阵就是要被抄了，空间阵就是要被掩盖，来啊，我来试试看打不同的阵容，谁啊？这就是我们最强的阵容，小樱木吧，他们都在小樱木，哼，他不知道选谁。等一下再练个。这场在这场打出花型，哦，这场打完换我们练下一个组合，什么组合？藤真跟光阴哦，我们就藤真光阴。我是觉得我们一号位拿阿木，二号位拿光阴。我是觉得藤真跟光阴我们已经练得比较熟了，藤真跟光阴基本上我们两个默契已经很好了。龙安街三十一下，龙安街不在基隆吗？哎、欸，他是低潮期则是、欸，啊，他选先到。哇，篮球手第四名，你有台湾吗？那个早期，我可能下个礼拜就有了吧。终于在上台湾，他很久没玩，他很久没玩早期。对、啊，我是最近才开始玩。他之前有全服对象吗？我之前全服第二吧。工具和阿，我工具和阿木之后，他就可以开始解放早期。对啊，解放我的早期！快传，快传，没进，哎、欸，进了，进了，进了。哎、欸，我发现潮崎他可以站得比较远投球。哎、欸，我手先到，我手藤真，我补藤真。看这样没失误。水哦，哇，你怎么早就有地锅？靠，浪费。先到上去，哇，可惜。靠北。不，你太早地锅了吧？哦，对你一传球给我。对啊，我刚好传一颗啊。Again, four three again. 走好，藤真三分，这样就。哎、欸，我守这个。你要守先到是不是？啊、可以啊。但是二段你怎么干？二段你怎么干？靠你就守藤真啊，干。二段好守藤真、啊。二段你干不掉。他没办法干，很难干啊，不是没办法干、啊，很难干，不好干。天地之眼，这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天地之眼，这种会瞬间这样转，就是厉害的地方。天地之眼哦，哎、欸，换了换了，靠边，换了换了、啊，第一球应该不会进，歪掉了。我守藤真，靠边、啊，我的锅，可惜这我跳早了，这我跳早了，我没有去看先到的动作。你是要一个人守两段？没有，这我跳早了，那我的锅进了。我也很久没守先到了，那个眼睛会要集中点看，不然的话就哎、先别换，好换。哎、欸，水哦，板板，鲁巴快传，哇，空位啊，好爽啊，好爽啊，怎么那么爽啊？白痴，刚才那球是我抢到了，哦，好爽啊，换了，传给你，你还跟我讲鲁巴快传，水的。吸起来，好爽啊，好爽啊！没有人守我啊！想笑，改太爽了吧？欸、可以比较远投。对啊，他刚刚球好远，被抄到，好爽啊！哎，干没进。卢巴，快传啊！卢巴，绝佳位置哎、欸！卢巴想要刷数据，看卢巴想要数据，想要数据的男人。我睡地锅，哎、欸。啊、靠，可惜我以为递得到哎、欸，可能位置真的太远，没办法。没有，按慢，是吗？位置有差，但是我刚才按慢，再按快一点就有。水哦，这没有守你，拜拜，哎、欸，没进，老塞，我手藤真，哦，水，拔起来，射起来，进起来，你们看好这个距离，你看到这个距离了吗？你看到这个距离了吗？有点远哎。看这潮崎的秘密呀、啊！这仙道到底是地锅下去吸起来？你看到了吗？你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有点远。可是你这仙道的防守也太菜了。不，我觉得有点扯啊。哎、欸，卢巴，我想跳二段。卢巴装死啊！啊，干太扯了啦！这个秘密哦，真的是被我发现。
干，这样以后潮起之乱都要出来了，大家都知道这秘密，你就要把这秘密公诸于世吗？公好怎么公？玩世不恭。吸起来，靠北没吸起来。先到小心。呜，干，好远哦，干，好远，那时候是八。哼，太扯了。那三分球太准了吧？七颗。你有带？我在注意啊。这个就是自己要看，用眼睛去看哦，用看。哦，完了，他传给藤真了。可惜，没有没有。可惜。我的锅，我刚才的球应该来得及盖。直接投进，哼！你们以为我只投三分啊？看你这场怎么？看他完全看不到我的车尾灯啊！得这么得这么得飘得飘得一的飘得飘得飘得一的飘，这个霸气，得那个的炸气，这个这个的煞气，再投一个三分！哎，看樱木没跳舞，快卢巴，快点传卢巴哦！我这个位置绝佳位置啊，没进。卢巴，快点，快点！我从东边跑到西边，再传球给卢巴，再传球回来，再做一个假动作，干被盖，然后被盖，然后再传给你，然后再转出去，直接一个大招啊！吓一跳吧，傻小啊，吓一跳吧，各位，没助攻啊，白痴，不知道在干嘛，他在运什么东西？你这样可以破五十分，你不破，应该是没办法，除非你哦，卢巴快点，好久没抓到，被盖掉了，太假。拜拜！你刚还有一分半的时候已经三十一分了，是吗？你在拖呀，你自己在那边晃的，不然就破五十分了。抄他！他捏捏的，抄他！没有抄他哦。哦，地锅啊，可惜。地你妈！我已经跳在抢篮板了。哦，你就不要跳地、啊。我就喜欢地王篮板。喂 ，bench。可以啊，你看，你刚要是不要那么浪费时间，你早就破五十分。我智障，还想传给藤真？看卢巴，卢巴坚持不跳二段，不跳一段的男人。哎、欸，握大握大，这个好，还想抄啊？还想抄啊？啊？不被他冒出来了！干，就抄起，给他得分啊！快点，不要耗时间。哦，看卢巴直接抓起来！卢巴，快点给我卢巴！哦，卢巴哦，你可不要每次都这样，自己要数据呀、啊！哦，卢巴，我刚投那个三分，我就可以破四十分了。那个白痴哦、喔，你那个什么，前面是浪费大概快，你前面浪快一分钟的时间，浪费快一分钟时间在那边走来走去抓。我就想说，本来没有想要破纪录，我想要就好好打一下这样。